姜片炒姜黄一点的时候，下一口水。焖至软之后，再来放我们的飞鱼。要大只的飞鱼的话，是可以要把它剥片来下。来，我们再继续翻炒。Avansis, Anya, kasok na datang. 你再之后再放下冷水。至8分钟。自己的产品，自己有没有金针啊？或是对哈，我们高寮有金针，也有肉笋。水你放得很大。有放。山海的菜。你要拿呢？是吗？哎。好，我们谢谢海和阿美的飞龙玉。那这是呢我们阿美族啊很传统的一个食材。好，我们谢谢他们。